哇，来了！朋友圈今天送了一坛真坛的老酒，据说他跟我说是有好几个年头了。把它打开看一下，到底怎么样？哇，这个包的这么严实，喂，哇，一路修过了，闻到香味了，哦，来了来了，嘿嘿。在底下要把它弄掉，这是奇迹的时刻。哇，这把你看，这个有年头了。你看里面那个塑料木，塑料木，你看，哦，这个，哇，什么炮啊？香喷喷的阿峰，哎，闻一下，哎呀，哇，倒一碗再来看一下，尝一下，尝一下，就有味，哇了，哇。大碗喝酒，大口吃肉啊！没有肉啊！我这酒瓶里好毛包啊，黄彪彪的，陈年老酒啊！你应该给对了。那阿伯要不要试一下？来来来，左手腕呢？来来，来，好嘞！哈哈哈哈哈！也是你干的。我这酒要凶吗？少喝一点，还要菜还没煮好。我感觉这个酒。拿去热一下，可能更好一点，可能口感更好。完酒都要热一下，口感会好。觉得这个我们可能很少喝。热一下会醉。对，热的再喝。今天我们就当做是鱼哥号下水庆祝一下了。本来讲鱼哥号下水的话，出去搞可以出海了，但是没办法，天气的话这几天的话天气还是没办法，经常刮大风啊，起大浪啊，没办法出去。你看，鱼竿都被我们吃空掉了。今天鱼竿就剩下两条唯一的黑毛鱼，今天晚上把它清蒸了，鱼竿就消毒了。国宝，唯一的两条黑毛鱼，盘了。哇！晚上不是打你半脑，就是被你半脑啊！哦，那个你对着干，我不过来了呀。我把我连你们不走了。悠着点呢。悠着点。这个不用放其他任何东西的，就是盐巴放一点，然后蒸是要原装一点蒸，肉比较满的那种。这个季节也是蒸的季节。再过一段时间可能会更好一点。肚子哈，嗯，再问一下，我们现在开始蒸子就开始浮长肉了。海鲜的话，其实它有吃海鲜也有季节的，像那个八月中秋以后，你如果再吃蒸子，到年前再吃这个蒸子就不好吃了，因为那时候它那个里面带籽的，带籽的肉吃一下有点那种很老，不是老，有点咕咕的，像不话叫咕咕的，有糊，老奶也弄不了，嗯，五月份。吃蒸子最好了，农历五月份。像这个海笋啊，过一段时间可能就清明节过后，这个海笋就没有了。年底开始到清明节，这个海笋就有。现在这个季节吃海笋最棒了。现在该吃的吃这个最好。啊，我这边今天 PPT 啊，还在少，老贵的，没办法。过年一斤100多啊，皮皮虾。螃蟹今年最高的一斤卖多少？300多，梭子蟹，梭子蟹带红包那种，养殖户他那个一箩筐拉上来，哇，就一筐差不多40斤左右吧，的，他260-280批发的，说一筐就是一万一筐。今年养殖户的话，养这个螃蟹是赚了多少钱？梭子蟹，对，也只有今年了哈，历史新高。从来没有卖过300多的，老卖了哈。黑毛鱼，黑毛啊！哇，最后的也是黑毛了，嗯，这个肉。黑毛用有多厉害啊？尝一下，透明的。黑毛的料理，告诉你，黑毛。黑毛鱼的肉。一整只牛尾葱花，黑毛鱼都会烙的，黑毛鱼都会烙，透明的，加上葱花的手艺，哇，
等等我，干冰，脱皮，脱哩，哈哈哈。海带苗都是下火锅呀，凉拌了。我们今天就来个炒海带苗，香辣海带苗。每次煮这个都不够吃，我今天这个泡发的多多的。这个本身有点咸的，我们等一下就放点冰冰就可以了。喂喂，这技术可以。我靠！哇，可以了，尝一尝葱花的手艺。给你。之前很多网友说我们那个海带苗那个袋子做的太 low 了，然后今天我们特意设计了一个，这个就是我们设计的海带苗的那个包装袋了。我们之前那个袋子太 low 了，然后现在找那个专业的人帮我们设计一下，加上我们自己兄弟几个的元素在这边，这个 logo 还蛮形象的，有点像小迷路这样，爱笑了。本来就是你啊。对，然后底下的话，这是我们的自己照片那些元素增加一下，包括每一个东西的。挺满意的、啊。感觉今天好事都凑一起了。对。之前我们对包装设计这一块的话不是很专业，但是也没什么经验。但是我们既然决定做一件事情的话，我们绝对会把它做得最好。把最美好的东西来让大家一起分享，就像我跟阿峰一样的，喝酒我也要把阿峰灌醉。可以，大家祝一个号出去取啊，一个人多啊，我把你红糖一给我吃啊。这地方最实在的，来，快喝杯。谢谢啊。